大家好。保时捷凯宴的锂电池容易损坏是大家已经知道的一个通病。如果你的电池已经经过多次的修复，甚至是修复过后，但是有鼓包的现象，这对你的车辆来说是有非常大的危险。这个时候就表示它里面的电芯已经故障了。为了你的生命财产的安全，建议就更换新品。那我们这边会有完善的充足的库存。这是保时捷凯宴的电池，这边是保时捷Taycan的电池。好，如果有这些需要，欢迎随时联络我们，谢谢。